欢迎收听玩具咖啡时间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看一套让很多乾隆谍影的粉丝超级期待的新商品啊。哦，是那个一方赏吗？对，就是一方赏乾隆谍影 Delta 食奢者。哇，这个主题很赞呢！食蛇者本身就很多梗可以玩。没错，这次奖品我看了一下，感觉都很有游戏的精神在里面。对呀，对呀，一方赏好玩就在这里，不只是商品，还有那个抽奖的期待感。那我们来看看有哪些宝藏。好啊，先从 A 赏开始。这个太经典了，潜入式纸箱面纸盒。哈哈哈，这个光名字就赢了。对不对？尺寸大概22公分。想象一下 ，Snake 直接潜伏在你家桌上，而且它不只是纸箱哦。他还很故意的露出 Snake 的下半身。超幽默的耶。对，非常有梗。而且他说软包啊、盒装面纸都可以放。很实用哎，又好笑。再来是 B 赏，这个尺寸让我吓一跳。B 赏是什么？军粮罐头造型堡垒袋，直径有40公分。40公分，哇塞，那真的超大的。对啊，完美还原游戏里的那个军粮罐头。这个造型很棒，这么大一个带去，比如说露营野餐什么的。对啊，装饮料、装食物一定超够，或者放家里当收纳箱，也很有存在感。真的非常吸睛。好，接下来 C 赏，这个也很有趣。C 赏叫做音效盒 Effector。音效盒那是干嘛的？它可以装在门上或是抽屉上面，大概6公分，有2种可以选。然后呢？你一开关呢，它就会发出游戏里面那个被敌人发现的或问号的音效。真的假的？太闹了吧？对不对？随时体验前行被抓包的刺激感。这个，装在冰箱门上好像不错，每次开冰箱都紧张一下。好像很可以耶。好，D赏这个比较静态一点，名台词歌留多。歌留多就是那个日式的纸牌游戏。对，尺寸大概15公分，它收录了游戏里面很多经典台词。甚至有些可能已经变成网络迷因的那种。哇，这个粉丝聚会拿出来玩一定超嗨，大家抢答经典台词，觉得会很有共鸣。好，接下来是比较实用的东西了。一赏迷彩生存手帕。手帕，这个很日常。对，有5种设计可以选，大小差不多27公分。设计有哪些啊？迷彩是一定要的吧？对，有迷彩，还有游戏的 icon， 那个 Hello 高空跳伞的图案，还有道具图示之类的，棉质的。不错哎，把游戏元素融入日常用品，又不会太夸张。然后 F 赏也是实用的，是文具。文具组里面有什么？也是5种可以选，有 B6 笔记本，还有那种对折弹出来的便条纸。笔记本封面很厉害哦。有那个 Shaggle Hold 的设计图。哇，那个很珍贵哎。对啊，还有可以记录捕捉到的动植物图鉴的那种设计。这个很懂粉丝哎。便条纸呢？便条纸就是做成立体弹出的，是 Snake 前行的动作。也很有趣，兼具实用跟趣味性。没错，再来 G 赏是透明文件夹跟电影胶片风格书签的套组。这个组合不错。有7种可以选 ，A4 文件夹配一个透明书签。书签是做成电影胶片的这样子。对，很有福。然后文件夹有一个设计超妙的。怎么说？它设计成游戏里那个 Q2 治疗画面。你如果里面放一张白纸啊，看起来就会像 X 光片的效果。这设计师很厉害。超强的，还有独特的实物记录图案。这些小细节真的，感觉得出来很用心。真的满满的爱。好了，最重要的来了，如果抽到最后一抽，那个最后赏是什么？这个最后赏，我只能说，根本是神来一笔。快说快说！是泡面计时器。泡面计时器？对，造型就是游戏里那个超特别的即时拉面，大概14公分高。哇，那个泡面。重点是，时间到了，它不是哔哔翘哦，它会播放 Snake、EVA 还有 Paramedic 那段，关于泡面的超经典无线电对话。天啊，太深了！而且还有 Snake 其他的经典语音，不止泡面可以用，平常当计时器也很赞。
这个最后赏也太值得了吧！完美结合游戏梗跟实用性。没错，而且别忘了还有那个双重中奖机会。对哦，有机会再多得到一个 A 赏的纸箱面纸盒。增加一点小确幸。好了，那大家最关心的这套这么吸引人的一番赏，什么时候买得到？在哪里买？好，这个要注意一下哦。目前公布的是日本的资讯。在日本的话，店铺贩售预计是从2025年9月26日，就是周五开始陆续推出。9月26号，线上贩售会晚一点，是9月30日周二下午5点开学。了解。那抽一次多少钱？一次是790日元含税。贩售地点呢？包括像新斋桥 Parco 的快闪店，还有罗森便利商店、书店、玩具店，跟一番赏自己的官方商店等等。好，这边要特别提醒大家哦，刚刚讲的是日本的发售情况。对，很重要。如果你在日本以外的地方，像是台湾或其他地区，那个实际上市的时间、地点，还有贩售方式可能会不一样。没错，这个一定要去关注你当地代理商公布的讯息，不要只看日本的哦。对，务必确认清楚。总结来说啊，这次的一番赏、乾隆谍影、Delta 食蛇者奖品真的都很有特色，每一款感觉都充满了制作团队对游戏的热爱跟理解。对啊，从那种很核心的粉丝梗，像是纸箱、音效，到日常用的手帕、文具，都有顾到。这让人觉得蛮有趣的，就是说，像食蛇者这种已经有年纪的经典作品，透过这种精心设计的周边，它其实不只是在卖东西，它好像也在维系着粉丝社群之间那种共同的情感记忆，对不对？这些小物反而变成一种连结了。你这个观点不错。好的周边真的不只是商品，更像是一种情感的延续跟载体。确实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差不多到这边。谢谢你的收听，记得订阅追踪我们的频道哦，下期见喽，拜拜。